现在是2月13号下午3点。上周五视频发出的操作建议方向正确，但市场没给机会，差一点点才到入场点位。先来复盘上周五建议，再看今天欧元对美元和黄金的入场跟止损点位。上周五视频建议欧美 1.0775 至 1.0815 清仓沽空，发出最高 1.0755， 距沽空点位差20个点没成交，提前跌至 1.0656， 累计99个点跌幅。再就是黄金，上周五建议1876至1885沽空，止损放1886，发出后最高 1871.9， 距沽空点位差4.1美金没成交，提前跌至 1856.1， 累计158个点跌幅。两单方向正确，但没进场，只作为一个方向上的参考，不纳入成交单子统计图。因市场一边在衡量美联储的加息前景后再考虑停止加息，同时也在思考更差的经济状况何时到来。且本周美国公布多个重要数据 ，CPI、零售数据、工业产出等会给市场带来指引，市场波动跟风险程度全盘升高，各交易员注意降低手术，加强风控。老戴团队在2023年在国内外也会继续扩大，如想咨询合作的现开放了自由托管跟交易员群。自由托管是绑定老戴主账户进行复制跟单，2周会看到明显跟单效果，适合所有关注老戴的投资者或机构们。另外，交易员群内是不做闲聊，只用于收发策略，以黄金和欧美为主，主流标的为辅，含精准买卖点跟方向、重大数据事件解析等，适合对短线感兴趣且想自主交易的投资者或机构。2种合作都不限平台，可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选择。不管是自由托管的还是在交易员群的，都会一直提供老戴主账户的观摩密码。有关注的添加屏幕上方微信咨询细节。今天该如何操作？先看欧美。本周市场面临多个美国经济数据影响，周二 CPI， 周三零售物价指数，周四失业金。重大数据前市场相对谨慎，多空压注减少。不过欧美更多会跟着美指情况来走，可关注美指上方104至 104.4 阻力，下方 102.5 的支撑。CPI 数据公布前，非美货币震荡向上的空间更充足，但在数据没有落地前，预计维持震荡可能性更大。日内建议欧美在 1.0635 至 1.0595 清仓做多，止损放 1.0580。同时也建议欧美在 1.0733 至 1.0773 清仓沽空，止损放 1.0788。而黄金现在也处于大跌后的盘整中，找不到明显的交易机会，所以先观望，有好的机会再在盘中做提示。激进的可留意1850至1875的高抛低吸机会。除了欧美和黄金，会从磅美、澳美、美日、白银、原油5个标的中选出2到3个产品，给予大家当天的支撑、压力、方向偏好。上方的图片是上周五观点回顾图，下方是当天的观点，但只建议具备了一定短线交易基础的交易员来做。视频上不放目标点位，老大也会看着行情走势通知更精准的卖出提示。合作咨询的，添加屏幕上方微信联系我。最后再送大家一句柏拉图的人生名言：无论你从什么时候开始，重要的是开始后就不要停止；无论你从什么时候结束，重要的是结束后就不要悔恨。